接下来就是我们要介绍，就是说报名，就是针对我们计划达人部分该怎么报名，还有一些步骤部分。好，那接下来就由我为大家介绍一下我们进入我们就是报名的官网以后，那同学就是该怎么进行报名的动作，然后还有提醒就是我们这次的活动的一个时程。那我们这次的活动时程呢，就是有分2个说明嘛，然后今天是5月25号，那要提醒同学就是我们的线上报名截止日是10月14号，然后另外呢就是要提醒的是，团队的人气票选就是我们会上传，就是你们同学会上传那些你们就是团队比较 OK 的，就是可以就是代表你们对特色的照片，然后还有写你们的履历。然后就是会有一个人气的票选，那这个期间是10月21到11月21，是为期1个月的时间。那另外就是也非常重要的就是初赛企划书的缴件日期是11月28。那另外的话就是初赛我们公告的日期是12月9号。那还有刚刚谈到的微电影，那微电影的票选时间的话，就是在公告后的时间到12月23号。那隔天之后呢，就是人气的一个微电影的一个人气的，我们会上传在我们的一个 YouTube，你们会上传在 YouTube， 然后我们会就是有一个投票的官网这样子，那同学就是可以上去投票，然后我们会12月24号的时候公告。那另外的话就是决赛的截止日是12月24号，那这个部分也请大家就是留意一下。那另外我们的最后的决赛日的话是12月27号。好，那这个部分是我们的竞赛的时程表。那另外，这次我们的参赛资格跟上届也是一样的，那就是你们是必须是在学的学生，那研究所以上，那对城市行销呢就是有兴趣，那不限科系年级。那我们队伍呢就是有限制人数，是3到6人组成一队，对，那是就是3人至6人这样。那我们每一个人的身份就是只能参加1组队伍，那也可以跨系，你们同学可以跨系组队这样子。那就是不能2个人以下的人数帮我们参加。那这次我们也是会希望同学有一个一定要就是要有指导老师的部分，那老师是不列入参赛的人数，那最多是以2位的老师指导老师为限。那另外，如果报名之后呢，就是你要修改资料的话，或者组员更换的话，一定是要在你的报名后算期，就是7日内才可以，就是做更改的动作。那之后的话就没办法更改了。那接下来就进入我们的报名流程。那同学可以进去我们的官网。那官网的话就是有一个右上角这边我要挑战，那就直接点选就是进入报名的动作。那进去之后呢，就是因为我们这次就是会先注册，就是要先加入会员才能够报名，那你就前往注册。那因为我们这次就是会用 Facebook 的一个 login 的方式登录，那是为了确保同学 mail 的有效性，那以便通知同学们一些重要的事情。那会出现这个画面。那在这个画面的右边有一个使用 FB login 的注册，那点选之后点这个地方，自动就会连接到 FB 的一个登录的画面，这个画面是自动连接过来的，然后你就可以输入，这个部分都是尽量是可以请团队，主要是跟我们联系的组长来做这一件事情，然后那就是输入你的 FB 的账密，然后按登录。那接下来会进入这个我们的一个画面，就是可能服务条款等等之类的，然后看完之后就记得确认送出。那现在进入的填写报名表的部分，请大家同学一定要留意的地方是，我们的报名表有第一个是代表学校的部分。那代表学校的部分呢，就是所有的，因为我有可能是组队参加嘛，还有跨系的。那这个部分是要请团队就是讨论一下是以哪一个学校为主。那比如说像北科大的创新设计研究所，那好以这个为主，然后可能其他人是别的科系，但我们最后终究整个团队讨论结果是要用这个对外公开，因为这个是之后就是奖项还有奖状等等的那个代表的学校。
那另外就是收件地址的部分，收件地址的话，就是一定要填，就是我们可以把发票寄送给你们，还有奖状的那个正确的地址，一定要收得到的。那第二个比较重要的是发票的部分，那去年也是会发生很多发票的问题。那这个部分要请同学留意的是2联式发票，2联式发票就是一般电子发票，就是可以对那个统一发票的，可以对奖用的。那另外的话，如果说是3联式发票的申请的，主要是你要申请是不可以兑奖的。然后同学们一定要知道说，如果学校看看学校有没有说对这次有助申请款的一个部分，那请教你们的指导老师，那也要先确认这件事情之后，那再去还有确认发票的正确抬头跟统编。对，那举个例子像这样子，那这时候才用3联式的发票，这是报上用的。那另外就是整个资料全部填写好之后，我们会有一个贴心的小页面说，请你们同学们再浏览一次，看看有没有什么错误，然后没问题的话再按确定送出。那接下来跳的画面呢，就是你可以回首页，这已经报名 OK 了，第一阶段的填写资料完成。那你可以回首页，或者是说再继续查询现在你的状况是什么。好，我就查询现在的状况。那会出现这个报名的状态列，那这个状态列就是目前你们团队报名的资料是已经填写完成的。对，那接下来它会显示出一个虚拟账号的部分。那这就是请提醒同学们，就是记得要完成缴款的动作，报名费，这样才是叫完整的报名。那我们就是要特别留意的是说，我们这一组虚拟账号是每一组报名同学都会产生不一样的虚拟账号，那就是上一届会有重复，就可能说两个团队的人一起去汇款，那同学忘记他的账号，然后他以为是同一组，那请 A 组的同学帮他一起汇。那我们这边后端的看到的就是 B 组同学没有汇，对，那 A 组汇了1200这样，所以就是请勿重复缴款，因为每个会产生不一样的账号。对，那也请同学请去 ATM 缴款这样。那另外我们这个页面的下方会有个缴费的期限，这个就是提醒同学们，就是我们刚开始说，就是你报名后的7日之内要做缴款的动作，还有修改资料这样子。那这个是提醒你的一个贴心的小提醒。那这个完成之后呢，我们就是可以去做付款动作。那回头呢，你就回我们的官网去回首页，然后到我们这个你登录之后，我们的会员之后会有这个页面。那这个页面的部分，你就可以找一下上传付款的资料。那你就可以把你刚刚付款的收据呢扫描，那清楚扫描，然后上传在我们这个页面上面。这边会有一个上传的机制。那把这个上传之后，要特别注意的是，上一届也发生过很多的问题是，这个缴款单就是他汇给我们的，但是其实我们的后端是查不到这笔账。那为什么呢？是因为同学的虚拟账号按错。但是这个 ATM 的机制就是你按错之后，它还是照印给你。但是有个同学没有注意到讯息代号是错误的，没有成功的，那他以为是我会了，但是没有。然后后来就请同学们查一下账户有没有扣款的，的确是没有扣到款，所以说这个部分可以请同学这边看一下是不是有交易成功。好，那这个是要注意的地方。那我们完成这个上传的动作之后，在我们的一个后台确认入账，那我们这个回去我们刚刚那个状态列查询，那同学可以查询说现在的目前状况是怎么样。那现在的缴费状况就是你 OK 的话，就是缴费成功。然后接下来就是另外，同时我们刚刚有提到，就是我们的团队就是会有一个票选的动作。那我们就是进来这个画面，同时上传你的这个凭证之后，你可以顺便就是上传你们最具代表性的一个团队的照片，那增加冲人气，增加自己的票数。那这个也会有一个奖项。那这样子的动作呢，才是一个完整的报名动作哦。那请同学们要留意一下，就是10月14号是截止的报名日。那接下来呢，同学就想要了解说，那我们如何要缴交企划作品呢？那同学就回首页，
为我们的一个官网的首页。在我们登录会员之后的页面的右下角这边会有一个叫做下载档案，那你就可以先下载这些报名表等等的格式。好，那我们初审的需要缴交的资料就是分为纸本跟电子档。那纸本的部分就是你报名表刚刚下载的地方，可以下载你们之前填的报名表1张，然后授权同意书的部分。那授权同意书的部分，之前有同学会想问，为什么要签授权同意书？是因为我们之后这个作品前3名同学呢，都会，你有可能每一个初赛同学有可能都会入围嘛。那你每一个同学入围的同学，就是我们会集结汇成你们的作品成那个书籍。那这个部分我们书籍的话，就是要有就是签那个同意的授权书的部分，我们以及我们的书籍上面的出版的动作。那接下来就是还有纸本的部分还要缴交企划书。那企划书的话是4份。那封面的话要依一个那个我们的下载的格式，对。然后我们的内容呢，也可以要内涵为电影的脚本及分镜图。那另外电子档的部分就是缴交一个光碟片，那一定要有一个请同学要特别留意的一个动作，就是去年也是发生一个动作，大家把你的资料就是很急嘛，然后上传就输入到你的光碟里面 copy 进去了，但是光碟寄到我们这边之后，我们打开是打不开的，一直都打不开，因为同学也太急了，没有做确认的动作，所以我们这边其实后续在就是在跟同学要档案是非常的。就是联系上也是很有麻烦，所以这边也请同学再留意一下，说你们的电子档就是再确认一下。对，那你们还有另外一个就是为什么才会出现这个状况，就是你的光碟片在 copy 的同时，你的档案是打开的，那也会出现错误，所以记得你在烧录的时候，一定要把你现在处理的档案就先关闭，这样子才不会比较不会有问题。那电子档的部分就是包含你缴交的企划书的那个 Word 档。对，然后还有另外微电影的脚本及分镜图是 JPG 档或 PDF 档，那档案的解析度务必要就是要清晰。那另外微电影的部分呢，请同学就是一定要先上传那个 YouTube 的平台，那确认影片是可以正常播放的，然后时间是限定约3到5分钟。那这些资料呢，就是分为纸本跟电子档。统一装在一个信封袋，然后我们有个自式下载的一个封面，也很贴心的帮同学都弄好了。那只要去注意检核表，你们有没有放什么东西，那一一勾选，然后把它用挂号的方式寄出。那这样子呢，我们的初赛缴件的步骤就完成了。那这个步骤的话，就是记得一定是11月28号就截止，那请同学特别留意。那另外呢，就是同学想说，初审的我们的评审标准是什么？那是我们分别会是执行力，还有创造力跟逻辑力。那执行力的部分呢是占50%，那另外呢是各25%。那详细的部分也可以参考我们简章。那另外就是我们这个企划案的内容也会提供一些架构给同学们做参考，那还是会依同学们在针对就是每一个个案主题的需求上去做一些调整。那这些部分的话，这个详细的资料也可以上网下载。那另外那个我们的竞赛的奖项跟奖励，那初赛的公告，我们初赛的公告是12月9号。那这时候我们个案的主题。每一个个案呢，就是会有入选6名进入决赛，跟佳作10名，还有团队人气奖1名，这是每一组都会这样子入选的方式。那每组的前6名的话，就是进入决赛，然后各组的佳作10名的话，就是会给参赛者跟老师都有颁发奖状这样子。那另外还有团队人气奖的部分也是奖状。好，那接下来的话，我们刚刚前6名的同学呢，我们会将他们的微电影的作品上传至我们的官网的投票网页，然后这个投票的时间也是12月9号到12月23号。那这一个评比的话是，也是一个特别的奖项，是创意文宣人气奖。那这个的成绩是会影响决赛的成绩评比。对。那这个公告的时间是12月24号。
那我们这个的话，就是各个的一个个案主题都会挑选出人气最高的1名这样，然后也是颁发给指导老师还有参赛者奖状1张。那另外呢，接下来就是决赛的时候了。那决赛的日期是12月27号。那我们刚刚前面的6名的，就是各组前6名就会开始，到我们的也是来我们这边现场做一个简报的介绍。那我们在简报介绍，我们会请我们的专业的师资，对，然后就是会还有业界跟学界的老师们，就是会帮同学做个评审的动作。那我们就是在各组的部分，就是选出冠亚军、冠亚季军，就是1名之外，还有优选的3名。那另外呢，就是我们这3个个案的第1名呢，还会就是在透过老师们的审慎的评估跟评估之后呢，就是会挑出我们就是整个是最具代表的，然后比较就是你的企划案真的是很棒的，然后就挑选出总冠军1名，那这就是我们的企划达人奖。那我们的决赛结果就是奖励的部分，整个企划达人的总冠军，我们是奖金就是1万元整，然后还有奖杯1座，跟参赛者还有老师都有奖状，然后老师的话还可以有年度的最佳论文指导奖的奖杯1座。那各组的冠亚季的话，分别的冠军是奖金12000元，然后亚军的话是奖金9000元，然后季军的话是奖金6000元。那都会有指导老师跟参赛者颁发奖章跟奖状。那特别是冠军的部分呢，我们指导老师呢是颁发最佳论文指导奖的奖章与奖状。那另外各组的优选3名呢，就是奖金2000元，还有老师跟参赛者的奖状1张。那目前就是我们所有的一个竞赛的规则的说明，那看同学有没有什么问题？那我们谢谢君帮我们做一个竞赛规则的简报。那不知道说今天就是大家在听完我们早一点的那个个案介绍跟现在的一个竞赛规则的说明之后，大家有没有什么想要提问的部分呢？我们今天就是准备了一点点小礼物，然后开放给就是今天有来就是学问的同学一个小奖励，这也是我们整个团队就是在小旅行中发现不同城市的一个小小的纪念品，然后想要跟大家分享说各城市的一个特色点。对，那希望说大家如果有问题的话，都可以就是举手发问。有人一定要问问题吗？还是大家还在思考呢？其实我没有参加互动比赛，所以就想问一下，就是刚才有说到创意文宣的部分，就是什么东西？创意文宣。因为我们今年的主题是主要是以城市行销为主，那我们希望说我们今年的一个行销的一个文宣工具是选择是微电影，所以希望说你们可以就是拍摄一部就是3到5分钟的简单的一个微电影，然后能代表说你们想要传达的概念是什么，去表达说你们对这一个城市想要传达的想法是什么。那这样子的话，让透过看的人知道你想表达的一个内涵在哪里。对，那这是我们今年的一个文宣的一个工具的部分。对，在文宣的部分的话，就是因为我们这个部分的话会占大概5%的分数。对，那细节的部分，因为刚好这一次没有把决赛的一个评比放进来，那到时候其实可以在我们的官网上面去做下载，上面都有详细说明。对，好，那这样有其他想要再问的问题吗 ？OK， 好，那你选择一个。那个微电影里面呢，那个路人甲可不可以入镜？
是说，因为我们如果说像不好意思，请教一下，说是哪个学校的？是吴峰科技大学。哦，你好。那我们这个部分呢，其实主要说你不要太仔细去拍摄，因为其实你想要问的是肖像权的部分吗？还是指哪一个部分呢？就单纯说那个路人甲、路经理会不会造成什么关系？如果我们是概念的意思这样带过去的话，你不是说那种强调性的特写的话，那是还好。但是如果说你要做特写的话，其实你应该就是要征求就是当事人的一个同意的部分，对。不一定，就是如果说您在就是选择拍摄的对象的话，只要说是同意。不好意思，那我先就是再那个重复一下，就是老师上次好像有看到老师，就老师在询问的部分的话是说就是老师不好意思。老师想要询问说，我们拍摄的对象是不是一定要我们这个团队里面的成员？这个部分是没有限制的，只要说这一份企划书里面的创意是这一个小组共同去规划出来的。那微电影部分其实是一个文宣的一个工具，那所以说其实它可以少数人或者是众多人一起集合起来，但是不限制说一定是要小组的成员，对。喂，你好，我是来自嘉义大学的张曼玲。然后我想问一下，就是刚刚有说，就是缴交的内容是有就是微电影的脚本，还有分镜图。然后我想问一下，就是脚本是指剧本嘛？然后还有分镜图，它大概是什么意思？这样，因为是要缴交这笔剧档，然后就想问一下这部分，谢谢。好，那同学想要问的是我们今年的一个文宣的一个细节的部分。那在我们的一个脚本的话，其实是要把你这一个拍摄的一个概念，就是类似概述出来，说你想要传达的意念是什么。对，那另外在分镜的部分的话，因为我们第一阶段老师在评比的部分，在你的行销工具，它只是想要说你拍摄出来的一个概念是什么。那所以说你要截你的画面，类似有点像漫画格这样子下来，让就是阅读的人可以知道说你要传达的意念是什么。对，谢谢。还有没有人有问题呢？就是不会谈好的部分，刚刚就好像没有说有那个预算是多少，那OK， 好，不好意思，因为我们今天所有就是3个个案的部分啊，因为在预算的部分，我们最后会统一在我们的官网上面都会放上去。对，因为我们其实是希望说给大家一个目标数字，这样子你们才能做一个齐头式的一个竞赛的部分。对啊，那因为这个部分因为刚好还没有定出来，所以我们会在近期赶快把这个资讯放到平台上面去。对，谢谢。那我们不好意思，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再开放最后一个问题。对，那还有谁要问呢？那个我刚刚说微电影分机是要用截图，截图是要我们先拍好，然后去把那个图片截出来，还是用画的？这个部分的话是要已经拍摄好了，因为我们在第一阶段的时候，你们就已经要把微电影的那个作品要缴交出来了。只是说，因为我们在第一阶段初审的部分，老师是看你们的一个脚本跟分镜图去做一个行销工具的评分。对 ，OK， 好，谢谢。那不好意思，因为我们今天时间的关系，然后希望说，如果说有任何问题的话，都欢迎留下来做一个询问的部分，或者说后续如果大家在竞赛的规则或个案上有任何问题的话，都欢迎就是来电或来信询问。对啊，那如果说不知道我们的有没有人不知道我们的联络方式呢？对，其实我们在这个场地的周遭都有我们的海
报，上面有我们的网址，然后还有我们的电话，还有 email。那随时说欢迎大家都可以来询问这个部分。对，那我们最后还有一个小的一个奏逻辑，就是我们那时候有说，请大家就是要帮我们就是填写一个报名的资料，是因为我们还有另外想要送大家一个小礼物。那所以我们现在要抽出6个名额，就是赠送你们小礼物。那你稍等一下哦。18号是云林科技大学吴慧同学，有在现场吗？有现在现场的话就多来。13号是嘉义大学的潘伟杰同学。15号是嘉南药理科技大学胡芷琪，2号是亚洲大学的肖义恒，3号是台北海洋科技大学钟婉希，不好意思。吴凤科大刘建军，不好意思，我念错了吗？在场可以代表同学过来领奖的。哦，好，有。那就同学，你可以看一下哦，包装外面都一样，那同学你提供。我那同学有一点好。那我们恭喜这幸运的6位同学，那也谢谢大家今天来参与我们的说明会。那我们9月28号也还有一场呢，也希望大家可以一起来参加。对，那谢谢。那我们今天的一个活动。